防救训练，包含固定点选择与架设、高寒地救援技术、山地攀降及特殊地形伤患急救与运送等课程，以强化特战部队的高寒地灾害防救能力。其实当初只是想要当完一年义务役之后，我要出来当英文老师跟街头艺人，我没有从军的打算。但是其实进来部队之后，发现可以公营进修，所以我每天晚上的时候都利用一点时间读英文跟练我的乐器，同时我也可以存钱存一笔结婚基金，把我可爱的女朋友娶回家。选择后负责管理通信设备的任务，深信作战靠指挥，指挥靠通信，认真学习器材组装。彼此互相切磋，达到教学相长目的。我非常喜欢表演跟练英文，但是现在来到部队之后，我改成去维护通信设备。老实说，刚开始其实不太熟悉，但是我相信道理是一样的，只要经过我不断的练习，不断的去揣摩，我有一天可以变成通信专家，在救灾的时候，在战备的时候，我一样可以派得上用场。现在部队待遇很好，他可以利用外散宿的时间让我回家陪伴家里，并取得大学文凭，考取证照，取得一技之长。江哲维平时指导弟兄灾害防救训练的课程。我很荣幸加入伞兵的这个大家庭，他们有一份稳定的收入，让我可以照顾我的家里，让我的家人幸福美满。在部队里，我以忠义彪悍、勇猛顽强的精神训练士兵，让他们成为一个合格的特战兵，并以胸前的伞徽为荣耀。所以我选择军人，我有一生的职业。